把那小酸奶豆放里边，再加量。好，准备好咱们这个三合一的爆米花，倒里头。好，看咱们这个小酸奶豆爆出来的爆米花是什么样的，什么味道的。耶，还有一个红粒儿。准备要开爆了啊！好，盖上盖子，呀，盖小了，换个大点盖。来，打开盖子，哇！